互联网是21世纪重要的资讯和通讯平台，亦是青少年生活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不过，面对网络黑客、个人资料外泄、网络侵权、沉迷上网等等的行为，互联网所衍生的复杂问题不容忽视。针对网上潜在的各种风险，特区政府在2009-10年度财政预算里面拨款6300万，举行为期一年的互联网教育活动。名为做个字 net 的互联网教育活动就在今年推出，由政府资讯科技总监办公室全力支持，香港青年协会负责中央统筹，14间社会服务机构共同合作。目的是教育青少年善用互联网，在享受它带来好处的同时，亦都学识分辨网上潜在的各种危险，同时加以预防。另外，活动亦都为社会提供500个就业机会。做个字 net 的由2009年9月开始到2010年8月，为全港的高小和初中学生、家长以及教师举行一连串多元化的互联网教育活动。其中包括多场讲座和工作坊，协助家长认识互联网和子女的网上行为。另外，有过400名互联网大师为有需要的家庭提供电脑系统安全检查，预防电脑受到入侵。互联网大师又会进行问卷调查，以便在日后制定相关的政策和服务。Znet 家庭支援中心就为网上行为提供电脑技术和辅导等方面的支援服务。另外，青少年互联网行为资源网和支援热线也都提供了即时的资讯和支援服务。除此之外，轻松有益智的网上游戏、多媒体创作比赛都会邀请全港市民参与，并且传达正确使用互联网的信息。另外，公众展板、展览巴士和各种宣传品都会相继推出，推广安全和正确使用互联网的信息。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做个字 net 的资讯，可以上网站 be-netwise.hk 浏览一下，并到各区参与各项互联网教育活动。缔造健康的上网环境有赖你的参与，一起做个 Znet 的互联网使用者。